再来关心中共航空母舰山东号驶来台海局势是真紧张。国防部表示讲，早起有37架次的中共军机甲无人机配合山东号来执行海空联训。日本防卫省冇掌握。咱国防部长顾立雄就表示讲，山东南岸经过巴士海峡的那边往西太平洋，国军卖继续监控。中国航舰山东号出现伫西太平洋，加上主副战机出海软过台海，相关印太地区的局势紧张。国防部30发布侦查到中国歼16、轰6、空警500和无人机等等37架次，其中36架次是超过中线和延春线，经过咱的南部和东南空域到西太平洋，配合山东号执行海空联训。中华民国空军广播，位于台湾西洋空域高度8000公尺的中共军机注意。已进入 ADI 里，明显我不安全，立即回转脱离。日本防卫省统合幕僚干部嘛掌握山东号的动态，初九是发布通报，伫宫古岛东南方的太平洋海域发现山东号和055型的飞弹驱逐舰延安号、052D 型的驱逐舰桂林号和054 A 型的护卫舰运城号，拢总4架舰艇组成的中国海军舰艇编队。山东号佫执行舰载战斗机和舰载直升机的起降任务。我们有充分的掌握，我想我可以说明它不是经过巴士海峡，它是经过更南边的巴林岛海峡，往西太平洋过去。针对山东号突破第一岛链，甲上美军当地的夏威夷是开始环太平洋的军演，美中拼场的意思是真高。顾立雄强调讲，国军有掌握山东号相关证据。另外，因应现代化的作战，国军是俄美军国防创新单位 DIU 新成立国防创新小组，会引进美国成熟科技。立委嘛问讲，国军敢会放弃中科院的研发量能？中科院研发的这一块，我认为在 DIU。就是说，创新小组成立之后，它不但不会弱化，它应该会随着我们评估的结果，那它要去做一些相关的整合的这个工作。顾立雄讲，国防创新小组未来是重点放伫无人机和反制系统、AI 目标的辨识，但是未放弃国产的无人机。外面组织的干部来进行，而且引进 AI 技术，整合战术来机关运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